小团子，小团子，我们家来新的成员啦！这是小团子，看看这是谁呀？嗨，四喜，这是四喜，这是亲，这两只都是亲戚家的小猫。这只是胖虎的小媳妇儿，还生了一窝小宝宝，因为亲戚家有人怀孕了，然后我把他们都接过来了。四喜，四喜特别特别乖，是一个特别乖的小猫，它特别特别听话。它生宝宝的时候就在我这生的，因为亲戚家不懂得怎么生小猫，然后在我这生的。四喜啊，四喜的眼睛也特别漂亮，它这是眼睛的颜色还特别深。生完宝宝瘦了，瘦成这了。这就好了，把你们都叫来了。本来我是清闲的，这回有事干了。哎，你的小宝宝哪去了？四喜啊，你的宝宝呢？这是四喜的宝宝，四喜和胖虎的宝宝。其实是一个妹妹，一个弟弟。这个是小弟弟，小艾米，他是去上海的，上海主人在这代养的。嗨，小美美，小美女，你也亮个相呗。小美女，这儿，喵喵。胖虎，你不过这儿干嘛呀？胖虎，胖虎，你不过这儿干嘛呀？嗯，你找爸爸去。小美女，小美女跑得多快。把小团子放出来吧，今天下午接回来的，应该是熟悉了。其他猫都和我们家猫都熟悉了。胖虎啊，我看我吓跑了。小团子，团子啊，团子，别害怕啊，这以后就是你的家了。给你们代养一段时间，给你们养胖点，再给你们送过去。小团子的爸爸妈妈是英短蓝白，都是。你怎么不是蓝白呀？变成金发了。看你们主人这回清闲了，我又有事干了，是不是啊？给你们养胖。